三藩市空气质量差，家庭医生教你如何应对。湾区受山火灰烬污染的空气已经导致三藩市和湾区部分学校停课，不过留在室内是不是就安全呢？我们电话采访了 Respiratory Practitioner 诊所的萧庆华医生。他如果有些大公司入面有空气调节的冷气机、或者什么，他就开了当然舒服很多了。那些门、那些就比较我想闩着他好一点。如果他的房是小的没办法，你氧气不够，你一定要开门。至于无空调的办公室，萧医生又表示上班的人士可以考虑戴手提式的空气过滤器上班，放在座位的旁边也都会起到作用。至于市民的屋内如果没有空气过滤器，那又应该怎么办呢？它湿度如果多，它反而那些重的那些 particle， 即是它浮平时浮起上来的那些烟，就可以等它重一点落地。是啊，差很远的，这些即是没办法的办法。根据湾区空气质量管理局的指引，空气质量差会导致眼睛痕痒、咳嗽，甚至肺部疼痛。而萧医生表示，同样也都会影响睡眠。那个肺咧会刺激个肺咧，佢会收缩嘅。嗰个肺入边好多嗰啲肺管咧，啲微丝咁嘅肺管咧，佢可以受咗呢啲嘢刺激，佢会收缩啊，就变个人好似扯下咁样，嘻嘻嘿咁，即系瞓觉唔舒服，咁啊夜晚就瞓得唔好咧，就醒啦。最后，湾区空气质量呢几日持续恶化，应该尽量避免户外活动，屋企亦都尽量关闭门窗。如果仍然感到唔舒服，医生就表示可以服用平常花粉症过敏时用的 Clementine 来缓解空气差所带来的不适。天下卫视记者吕健锦报道。